吓我一跳你啊！宝宝可爱吧？爱我吧？可爱，爱你。好，上车吧。嗯。我都安排好了，餐厅也订好位了。我们先去中心公园，后面巷子里有好多点评五星的店，可以一路吃过去。怎么样？很棒吧？你怎么今天心情这么好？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我就会很开心呀。琳琳，你不是吗？当然了。琳琳啊。嗯，哇，好辣！那你也喂我一个呗。好啊。嗯。吃饱了吗？慢点吃啊，没人跟你抢。上厕所。这么快啊！谁呀？老黄。他找你干嘛？他能找我干嘛？找我玩呗。他换女朋友跟换衣服一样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上甜点吧。服务员，回去吧。怎么了？你这是啊？有点不舒服。哪里不舒服你啊？吃的胃里难受。那你干嘛不早说？没事吧你？走，送你回家。不用了，你要绕路的，不方便，我自己坐公交车就好了，有直达的。喂，你请。陈晨，你到底发什么疯？最近是不是中邪了？我怎么了我？你那个渣男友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他是不是给你洗脑了呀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凭什么说他渣？从头到尾都是他一个人在那儿自嗨，我拜托你搞清楚再发神经。还不是你先勾引他的？我勾引他？他这么跟你说的吗？这种事用得着说吗？你不是个男人就要勾搭吗？最恰笑话，我要是想勾引他，还用等到现在吗？是啊，谁都喜欢你。对啊，就是比喜欢你的多。好了，都是一家人。你真是无可救药了，你们两个人一个蠢一个贱，天生一对儿。你呸！你敢不告你试试？我要杀了你！碰碰我先脏我的手。放手！痛死了，放手啊！
进来吧。你染头发了吧？没有。那感觉今天哪里不一样了？今天特别性感，我喜欢。不要！哎呀，我说了不要，你听不到吗？你发什么神经啊你啊！你最近中什么邪？有话你就直说，整天让人看你脸色。你有看过我脸色吗？你有在意过我的想法吗？喂，喂，再来一瓶。陪你喝一个。美女长得还挺漂亮啊，咱俩喝一杯啊！来，咱一起来！来来来来，太漂亮了啊！好棒啊！你这段时间怎么都没有联系我？那不是要忙着挣钱吗？上次你给我那张卡，我也刷爆了。你花钱的速度怎么比喝酒还快啊？哪有，这不是为了给你买礼物吗？输了，喝酒喝酒喝酒，倒满啊！喝酒，对，大哥，啊，多喝点啊。哎。宝贝，我好像看到一个朋友，我会去打招呼。嗯，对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不是你谁呀、啊、你？我是他朋友，你认识他吗？不是你，不是你寝室友吗？我俩之前见过，你不记得？小子，你没看见啊？他说他不认识你，少多管闲事，滚蛋！听到没？哎，你真不记得？走开，走开。来，咱们接着喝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，认错人了。哎，宝宝，我要去打个电话，你在这再等我一会儿。不行，不可以。乖了，好不好？我真的有急事儿，我马上过来陪你，马上回来。嗯。喂，你姐，是我，我碰见你室友了。我室友？哪个？就上次开我车门那个，挺漂亮的。哦，真诚，他怎么了？我在咱们经常去那家酒吧，他好像喝多了，而且跟几个男的在一块儿，我怕出事儿，你要不过来看看？行了，知道了。他又不是未成年，再说了，我也不是他妈，就这么着吧，我要睡了。
点累了，要不咱们找个地方歇一歇。好啊。走啊。谁呀你？你谁呀你？快回家。我算老几啊你？你要回家再说。我不回去。我就喜欢在这玩，在这喝酒。你傻呀你？你以为是酒白喝的？我懂，我明白，我又不傻。听见没？他说他懂。小妞长得挺带劲的。干什么呢？给我回去！干什么？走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哭了！你故意的吧？丢脸啊你！吐完了，别拍了。男的酒里面肯定给你掺东西了，你还在这傻乎乎的上当，无所谓了。真打算跟他一夜情啊？我想变得和你一样，我喜欢的男人，喜欢的是你，我只是想变得和你一样。行了啊，跟我比，你还是一朵白莲花呢。讨厌你，我也讨厌你。你是个坏女人。行行，别哭了，我是坏女人啊，我是坏女人。如果只是这样就好了，我只用讨厌你就好了，我也不用这么悲惨。喜欢了这么久的男人，居然渣到这个份上。你这傻白甜，你说我该拿你怎么办啊？别哭了。是，我真是太傻了。自己还知道。傻到无可救药了。没事啊，去抢救一下还是来得及的。学长，这是我为你做的必修课。